怎么还带来认路啊？告白仪式他不在，第一次约会肯定要带上他，不然他长大之后是会怪我的。一家人就得整整齐齐，一个都不能少。一家人，你就这么迫不及待要跟我盖章啊？谁迫不及待了？好，那咱们现在去哪儿？第一次约会必不可少的就是电影院，就去咱们都去过的那家，有共同回忆。 又要看火星救援，学英语。又不是非得看外语片，这次遥控器在我手上，你就期待吧。跟学霸看电影，一定要有格调，不能太肤浅，要有恋爱的氛围，恋爱的节奏。哎，最好是文艺爱情片，能够引起共鸣。可是现在文艺爱情片都特惨，所以才好啊。一定要选那种。 令人唏嘘不已、催人泪下的，这样电影结束之后，情侣才会执手相看泪眼，感慨一句：“你还在，真好。” 别动，呀！还好没流口水，怎么睡着了？哦，我怎么睡着了？这个电影影评很好的。 恋爱节奏都被做梦打乱了，这一波节奏不好没关系，我再接再厉。你想要做这个、啊？嗯，我一直都想要做木雕，感觉跟 DIY 甜品差不多。我不太好意思来。为什么？你看看这儿，来的都是情侣，我一个人夹在他们中间，多尴尬啊！所以我就列个 flag。 等我谈上恋爱，我就带男朋友来做手工作品，送给对方做纪念。我这样是不是很土啊？一点都不土，特别好。我会是第一个陪你来的，当然，我也只会是最后一个。 我以为多难呢、啊，原来这么简单。啊。你这工具不太合适，换成那个试试。你拿反了，是这面。 然后刀口以三十度的角切入，慢慢的向前推，看。我试试。可以补救。这里是要弄个尖尖出来是吗？嗯 干嘛？坐啊！好啊，自己坐吧。看看，你妈妈也是个学霸。 都别拆开，回家再看。好。